看我大瓜也学聪明了，以前给个白菜叶都吃不到嘴儿，现在知道搁爪子踩着吃。吃吧，让你吃。真聪明啊！哎呀，咋了？这一录你还不吃了呢？吃吧，吃吧，你吃一个看看。要不以前就得搁手拿着，他往下拽，能吃到嘴儿。你看，一直都踩着，嗯。哎呀，别装了，快吃吧。哎呀，啊，吃吧！我不一说话你就不吃，哎，搁嘴上踩着。